这我就不懂了呀，你梳这小辫子为什么穿格拉利什球衣呀、啊？这没毛病啊，这个辫子没毛病。兄弟们，今天花300块钱去看曼城打莱斯特，欢迎来到一地哈兰德球场，请老师。真是不明白了，这英国小孩喜欢玩串烧是吗？这个发梳了这个发型呢，还穿个哈兰德。打门！哎呦，这么快吗？我去，你长千百飞仙呀！我以为是帕瓦尔呢，桃花影过飞神剑呢。我发现罗德里踢球有个特点，他喜欢把这球衣掖在短裤里面。我说怎么每次看这衣服那么别扭呢？点球，裁判给了一个禁区内的手球。哈兰德已经将近60分钟没有过进球了，这是一个非常恐怖的进球荒，所以看看这次机会能不能把握住。哈兰德助跑打门，稳稳当当贴地斩，打了一个右下角死角，打破进球荒。哈兰德没开二度啊！哈兰德，哎呦，真帅啊这停球！哈兰德的武术动作呀，少林寺呀，功夫足球。来看一下职业球员的一个逼抢，凯尔沃克抢下来，德布劳内，来传中，地面球抢下来，漂亮。小猪，职业球员的逼抢，你看小蜘蛛，哎呦，手上后面小推了一下，漂亮，这个危险，有犯规了。马赫雷斯，马球王。哎呦，今天的衣服也让人家给踢脏了。这站救主，救主对这个老队友一点也不心慈手软呀。怎么还会打篮球、唱跳、rap？ 练习时长2年半，这小细腿儿。小甜甜终于上场了，我太开心了，菲利普斯。罗顶，马赫雷斯，张弓搭箭，哎。角球机会，德布劳内给弧顶，哎呦，没压住啊！着急了，着急了。埃沃克推进，往禁区里走。马赫雷斯举手就很恐怖，你知道吗，兄弟们？虽然他今天没戴手套。马赫雷斯。阿保级队的比赛就是这样，早早就失去了悬念。有的时候真的有一种感觉，瓜迪奥拉每一天除了吃饭睡觉以外，他都是在琢磨战术的，每一天都有新变化，尽最大可能的把曼城每一个球员的特点发挥得淋漓尽致。